黑色上衣男子满脸通红，身上还散发浓浓酒味，倒在马路中央动也不动。有公车为了闪避，因此急刹，害得发生追撞车祸。目击民众实在看不下去，上前询问，最后竟然话都说不出，还比出赞的手势。 警方接获通报后，赶紧到现场关心，把醉汉叫了起来，想要厘清案发经过。而事发就在30号晚间，新北市土城男子疑似酒驾，把车子停在半路上后，自己突然冲到路中央，害得三辆车发生追撞车祸。他刚才是从马路中间跑出来嘛，就在马路中间上面啊，就挡到前面的车辆，然后害大家撞成一起，你看。 直接货车前保险杆整个变形，车辆全卡在马路上，动也不动。追撞的驾驶们好无奈，这下酒醉男子恐怕不仅得负起赔偿责任，还得背起刑责。